收到磨尖机之后，先把这个保护膜撕掉，前后都需要撕掉哦。然后把这个亚克力板插进去，然后磨尖钨针的时候，把钨针放进去。不用扭太紧，放进去定位孔，确认一下钨针的伸出长度，扭紧。根据实际需要调整一下角度，把这边螺丝和另外一边的螺丝扭松，然后按照实际需要，比如说我们需要22.5度，两边扭紧。中式插头、欧式插头、英式插头都可以选择。然后插好电源之后开机，机器根据市场情况只配一款插头，插上插头，开机。把滑块扭到最顶部，然后放进去手柄，然后调整一下你的滑块的位置，可以对应不同的膜片位置锁紧。然后转动手柄和升降螺母，开始研磨钨电极，观察钨电极的尖端磨尖情况。当钨电极尖端达到预期效果，取出手柄，从手柄取出钨电极。